一般的客家擂茶钵直径大约有10几公分。台东市公所为了举办客家文化节活动，特地手工烧制了一个直径50公分、重15公斤、一次可以供50个人饮用的超大擂茶钵。在台东市长赖坤成与明陶艺家李永明等人的揭幕后，全国最大的客家擂茶钵正式亮相。台东市公所为了宣扬客家传统美德，特地委托明陶艺家李永明以纯手工拉胚制作擂茶钵，并以传统柴烧窑烧制，难度相当的高。安泰擂板呢，要燒呢千難，尤其我哋用柴窑嚟燒呢，可難哦。因為要燒3日3夜。这个超大擂茶钵容量虽大，可是擂起来却是十分吃力。盐房然後喺度，你要種皮嘅擂茶要攪大然後，鹽房然後嚟去茶呢。擂茶是客家民族的特有饮茶方式，做法是将芝麻、花生和茶叶放入擂茶钵中，以擂棍持续研磨10到15分钟，再加入适当的调味料，用开水冲泡，就大功告成了。9月20号所举办的客家文化节活动中，从客家文物、客家美食到歌舞，应有尽有，欢迎民众一起来体验传统的客家文化。民视新闻李玉翰台东报道。台北市通化街有一家中药店，有许多客家人都会到店里去买中药进补。老板说，客家男生比较偏爱八珍，而女生比较喜欢十全大补。哎，老板，10全一天，好。有许多民众都会像这位林先生一样，秋天到了，开始要进补。冬天都正常都抓10全啊，或4、5，八珍这样子下去进补。八珍是客家人最喜欢进补的药材，8种中药再加上海马或海龙和酒泡在一块儿，据说可以重振男性雄风。你啊，种全部毛衣嘛，个平种鱼鲜葵专门阳痿啊，哈，调专门落了，料色白梅。而这10种中药材全加在一起，叫做十全大补，也是客家人最偏爱的进补药材，不分年龄、性别，男女老少都适用。是不用个加肉气咧，是叫做带路啊。市场大部现是以稀嘅鲜肉姜人手脚会麻痹。老板说，秋冬进补要选择适合自己的体质，温和不躁进，才能达到养生的目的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9月份是客家文化大月，苗栗县客家文化活动今天正式的开锣，主办单位特别邀请只有在客家庄才看得到的麒麟阵来打头阵。锣声响起，客家文化月活动正式展开。在客家八音的陪衬下，难得一见的麒麟阵打头阵热闹滚滚。麒麟阵来为今年客家文化月的麒麟阵创始于客家庄，历史已经超过100年，是唯一在客家庄才看得见的阵头。早期造型色彩简单，随着时代变迁变得多样化，连时下流行的国王企鹅也加入阵头。麒麟阵呢，属于咧吉祥物哈，吉祥物，但是佢有4种唔同样，4不一样哈。第一呢，佢2頭，3個2頭，但是單側角哈，像6角係。啊腳呢，像馬嘅腳，有馬蹄哈。麒麟是吉祥的象征，活动开幕，麒麟阵的团员也沿路发放乐透彩券，希望民众中大奖，也为活动博得好彩头。民视新闻邱俊超苗栗报道。